范冰冰五官精致，一直以来都是粉丝心目中的女神，她的堂妹范朵朵也不遑多让，长相清秀又灵气，已经和儿童剧的剧组签约，准备以童星出道。近日范朵朵的多张工作照曝光，只见她迅速抽高，化妆后颇具气场。啦啦啦，我的宝贝，倦的时候有个人陪，哎呀呀呀呀呀，我的宝贝，要你知道你最美。不少粉丝直呼，真是高颜值啊，下一个人气之星，一家子高颜值啊。